各位听众朋友我是吴金发，今日阿发啦开讲啦，立到到顶呢，是欲阿发啦是欲甲你讲一个文学方面的代志啦。我咧认真听来节目内面吼，咱的节目真侪政治性的节目啦，哈，规台湾的人未输为了政治拢掠讲啦。三等人都讲政治啦，上大号小号嘛，都讲政治啦。当然政治是足重要，但是大家要知影，政治的基础都是文化啦。今日台湾的政治会乱七八糟，都是台湾人的文化基础甲文化思考基础无啦。中国大陆今嘛老百姓叹气啊，但是呢，十亿人口九亿片，还有一亿。在训练啊，变作一个骗子的国家，都、就是伊的文化无检讨，文化无处理但是咱看日本的明治维新，上了不起的讲，也出了真多伟大政治家以外啦，主要是出了非常多的思想家。比如我介绍过的福泽谕吉这是伟大的教育家。比如说咱今嘛看到一票的一万块都是负责一级的头像，那么一千块、两千块啊，两千块新渡户道造就是写这个武士道讲义的师兄家，一千块是谁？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夏目漱石以外，另外志贺之哉。你若一看法国的钱。你嘛看到法国的字里面拢是思想家，你看德国马克里面是音乐家舒曼这些艺术家拢在他的钱币里面都看到。台湾的钱币是什么？蒋介石的，蒋的，这里孙中山的，好不容易台湾才开始有一千块五银啊，后边有一只这个地质。哦，这都足困难的呢，佮奋斗唔知过十年才有这个观念啦。人是过半世纪前，一世纪前级的，已经用艺术家、甲文学家做头像。咱今日介绍的呢是志贺之哉，然后我讲小可唔对，就讲一票一千块是夏目漱石啊，志贺之哉啊，没有出现在钱币里面。但是在很多的纪念馆啦、纪念的图像里面，都一定有志贺之哉，因为志贺之哉这个人啊，和日本人叫做短篇小说之神呐、你就知讲也地位偌悬啦。日本人喜欢用达人呐、神呐、这类吼来透过电视剧拢传到台湾来，就讲上面什么达人、广播达人这个拉面达人拢是日本史，还有什么族暴走族竹子族拢是日本的用语啦。达人呐、或者是什么之神呐、这日本人专门用这之神那么志贺直哉在半个世纪以前就被称为日本短篇小说之神。那你就知道也得于瓦管。相对的呢，有一个叫做日本小说之鬼，这鬼是谁呢？芥川龙之介到现在为止还有芥川奖。那么神和鬼呢合起来，我们最近很流行的电影叫做《神鬼战士》神和鬼是不同的位阶啦风格也不一样他的精神上是神。但是他会得用鬼的手段去和你决战和罗马的暴君来决战，所以他是神鬼战士，他的精神是神但是他只好用这个鬼的这个手段来对付你但是日本的小说称芥川为小说之鬼称志贺直哉为小说之神，原因在于说志贺直哉写作的题材写非常多人性非常温暖小的东西，而且处理的技巧呢清清淡淡的，好像看起来没什么技巧，但是呢也是在出神入化了，每一个手段轻轻的一来就很深刻的东西了。芥川龙之介不是，芥川龙之介就写罗生门这个，他对人性的阴暗诡诈病态最了解，也告诉了都曲折离奇
啊，火力跨到最后一刻才知道他要在写什么，所以小说之鬼他们就称为芥川龙之介。所以呢，我看神鬼我都要介绍，今天先来介绍神，哈，以后有机会单家的攻啊，小说之鬼啊，芥川龙之介。那今天要讲的是小说之神啊，志贺之哉。啊，今嘛，咱这款呢，我19岁开始写作，写到现在今年55岁了。啊，越写越寂寞呢，因为我们现在年轻人呢，拢无咧读小说的啦啊。那我上到网站上去看他们写所谓的网络小说，写有够浅薄的，有够无水准的，对啊，讲起较歹听。小说不是写的给人家玩的呢，小说是一个反省，是一种思考啊，这个才是重要的哈。那么今天我要讲的志贺之哉啊，他在1883年出生在宫城县，他家呢算是一个啊还可以的不错的家境的人啊。啊，到现在为止啊，在你要是去到奈良啊，奈良在东大寺旁边呢，你给他要一个简单的地图，就在春日神社的后面有个奈良町。奈良町那边你会看到一个志贺之哉文学纪念馆。那么志贺之哉的文学纪念馆就是用志贺之哉晚年所住的房子啊，他一直到在那边住到过世为止啊，保持原来的样子。他孩子睡在哪里，孩子多生了几个以后再多搭了一间房子，他的茶屋啊，他的菖蒲的园，他的树，哪一棵树他种的，全部都在。尤其志贺之哉这人会修水了专门下因厝的代志，所以你若听过志贺之哉修水过来去看伊大所在，哦，非常的亲切，每一个都在小说里面出现过。那志贺之哉呢，是一个你看从他的房子你就知道他是一个融合了东方和西方生活情调的。他有专门搭了一个茶屋，那个茶屋还在，但是他在吃饭的客厅呢是西餐啊，西餐式的客厅，上面呢有一个天棚，天棚是阳光透进来，那里面留下了非常多的名字啊，几年几月几号三岛由纪夫来到这里过，所以项目素食来过这里喝咖啡，谁和他在这里聊天，在这里吃饭啊，拢有记载下来。其实差不多日本上重要的明治大正年间所有的啊，这个作家拢捌来过拜访过伊啦。所以我去我嘛写讲吼，我17岁才读到伊小说，到今50岁才行到你这样，我嘛该留一段话你啊啦。他呢是日本的作家里面呢算盖等命的啦，伊活到88岁才归心呢。日本的作家啦，差不多拢作笔名较济啦，特别是诗人啊。啊，日本做一个职业调查，最短命的人啊，平均寿命最短的是诗人。诗人都写上浪漫的诗，那个啊，这个寿命最短呢？因为自杀的很多了，自杀的很多，一平均起来啊，啊，伊的寿命就很短了。所以咧，日本作家呢是自杀的真济啦。啊，咱都常来讲，啊，日本人那才爱自杀的，所以这就探讨到文学的一个领域啦。文学不是写着玩的，文学家在探讨人类的灵魂，所以叫做灵魂的工程师。啊，你若成功，你就灵魂的工程师；啊，你若失败，都好处抗戏的第二。你在走在这条路上，对你的精神压力是很大的。所以，几乎好的作家啊，认真的作家，到后来都是忧郁症啊，什么晚上睡不着觉啦、啊，什么的，就盖追啦。所以日本有一本册叫做《作家跟精神病的关系》啊，也结论说，到底是作家因为写作太专注变成精神病呢？还是他本来就是精神病，写作是他治疗自己精神病的一种方法。这个值得思考一下了齁。咱家来讲志贺之哉的一篇很有趣的小说，我喜欢在大学里面教给学生，因为这个是和教育非常有关系。来，秀坤姐马上等。
各位听众朋友，我是吴金发，吴金发，绿色斗阵阿华来开讲啊！今日要甲各位讲的是日本的小说之神，台湾日本的作家志贺直哉。志贺直哉的志贺呢？啊，还是志气的志，贺是恭贺新年的贺，直呢还是很正直的直，哉呜呼哀哉的哉，志贺直哉。也一笔小说叫做《清兵卫与俘虏》啊，俘虏敢那俘啊鬼啊呢？有人整起来就会俘虏鬼啊，俘虏鬼啊啦！啊，人以前美丽讲啊，你俘虏里到底卖的什么药？那个俘虏啦哈、啊！啊，但是今嘛很多人做那个俘虏啊，啊，然后用瓷器去折呀、啊。啊，我讲的俘虏是那个真的俘虏啊，就像那个八仙桂害。啊，李铁拐背上背一个大葫芦、哦、就是那种葫芦、哦、清兵卫与葫芦呢，这篇小说呢，我大概去大学演讲，我就爱讲这个故事了，特别是在这里啊，师范大学啊，高雄师范大学啊，是啊别的师范大学，我拿去演讲，我常常拢讲这篇小说了。为什么呢？因为师范大学学生将来差不多拢来做老师了。啊，这篇小说，佮作为一个人为人师表，佮做人父母啊，足重要，非常有启发性的一篇小说了。清兵卫啊，啊，清朝的清啊，士兵的兵，卫兵倒过来就兵卫了哈。清兵卫与俘虏呢，啊，这篇小说呢，是讲一个小朋友的故事了。是讲一个具有天才的小朋友啊，这个天才是怎么被抹杀的过程呢、啊？清兵卫与俘虏，俘虏啊，啊，这篇小说短短啊，杀气千余啊，但是呢，写的淡的不得了。我第一遍读的时阵，根本都唔知伊在讲啥，感觉个故事真趣味了。但是一遍、两遍、三遍，一直到我三十几回时，有一天我读念通了，突然懂了。懂了以后，我就觉得哇，这是不得了的一篇小说了，难怪被列为世界名著了。《清兵卫与俘虏》呢，他是讲有一个小朋友啊，叫做清兵卫，已经十二岁啊，十二岁应该小学两年吧，爱毕业吧啦。啊，现在来讲，十二岁可能都念国中了，快要念国中一年级了。那么以前的人呢、啊，十二岁读册，读个较慢，十二岁差不多小学五年级啦。这小说开始第一段，原来西亚公哦，这是一则有关于清兵卫的小孩子和葫芦干那的故事啦。自从发生了这个代志以后啊，清兵卫跟葫芦呢就绝了缘了，就再也不玩葫芦了。啊，不久以后呢，清兵卫不再玩俘虏以后，他现在在干什么呢？他现在在认真的画画了。啊，他现在一画画呢，就非常的狂热，就像当初他非常狂热于玩那个俘虏一样了。啊，俘虏这个故事呢，清兵卫的故事的开端是这样：清兵卫呢，自细汉伊爸爸就知个这囡仔搞囡仔真搞怪了。啊，常常甲伊偷零用钱，零用钱偷了从哪呢？拢去买这个带皮的俘虏啦，俘虏啦。啊，你知影以前台湾不容易看到那个像蒲阿龟一贯的俘虏，但是因为台湾的内蒙、三拿呀呢，因为有一个老师呢，啊，非常专注于这个俘虏的雕刻啦，啊，雕得非常好，所以呢，那个整个村庄就被训练了很多雕刻俘虏或者是。在葫芦上面画葫芦干那也也顺啦，啊，变成一个产业啦。甚至呢，文建会呢在那边学校里面帮他们建立了一个地方文化馆，叫做葫芦馆啦。所以真济人去种葫芦干那咧欣赏这葫芦干那，葫芦啦，唔是葫芦干那，干那煞变成这个啊用瓷器做的哈。啊，这个在日本啊传统上啊。因有一款艺术的形象，就是种葫芦啦。种葫芦，看上面人种的葫芦，较大粒，也是较水，也无同个品种，安尼的比赛啦。哦，
未输的台湾人啊，阿来比赛混教啊，阿来比赛安尼风气的艺术啦。啊，清兵会引起的，伊大概的海港边啊，一个小海港边啊，啊，小城镇呐、啊。啊，这个海港边呢，啊，敢那一条街啊，较闹热的，通到海港那边去安尼啦，未输红毛港安尼吼。啊，都啊，这所在的人啊，真奇怪啦，这城镇啊。都是大家拢足爱收集这个葫芦啦，对这个葫芦的艺术啊特别趣味啦。啊，日本呢每当年啊拢会举办好几场这个葫芦的艺术的表演个比赛啦。啊，这个城镇的人对这个收集葫芦特别趣味啦。清兵卫这个小孩子也受到这个风气的影响，伊个愈特别啦，伊所有零用钱，大家小朋友拢买买几啊饼啊。当时咱有一角去买一支笔仔兵啊，一支笔仔兵啊，好话奢侈呢，一人加一嘴呢。啊，有诶，甲人加一个上过大嘴，都甲骂呢。你一嘴甲加半支起啊，我都无当食啊，拢会甲伊骂啦。啊，但是清兵会毋是啊，啊，伊摕着零用钱毋是买笔仔兵，毋是买球藤，啊，是买啥物物件毋是啦，伊拢去买即个葫芦啦，收集即个葫芦。啊，人诶老葫芦伊无趣味啦。伊拢爱一块咧，拄啊挂灯来，诶，即个带皮的俘虏啦。伊讲吼，已经算啊吼，未属于变家咧啦。伊在一个葫芦馆啊，啊，拍打了带皮俘虏，伊要在一讲啊，甲即个俘虏口吼，用小刀甲伊切开，切开了呢，用刀呢，将这籽呢，甲从内面呢，甲挖出来，挖出来了呢，伊个在一讲偷偷甲伊老爸啊泡茶。剩的茶药呢，该塞落去内面啦，啊，灌淡薄茶水落去呢，啊，吸起来，吸起来了了呢，该洗好清洗了呢，啊，再过去偷偷啊，因爸爸啉的沙克无啉了，全无啉了，搁偷一杯啊，一碗来，倒落，该吸起来，吸起来了，用布该包起来，啊，用那个枕头下卡，啊，困醒了呢，发现个葫芦罐啊呢，安尼吸吸吧呢，这个内面这個。倒刮出来的啦，有就倒汗出来了，再把那个啊汗呐 啊水擦掉，然后用个沙克慢慢的切，慢慢的切，切个金细细哦。这都是小朋友清兵卫避亨，伊拢无何人知影。他前前后后呢，已经收集了十几个葫芦干啦，葫芦啦。阿、啊、杰、这个小朋友呢，玩葫芦玩到入迷啦，啊迷到什么程度呢？伊讲有一天啊，伊行到咧巷仔口的时阵，哎呦，从一个店里面走出来一个亮亮的葫芦，哦，在阳光底下还闪闪发光呢。哎，啊，这个葫芦还会走路，还向前走呢。他赶快跑过去一看啊，啊，原来是隔壁阿伯是一个秃头，啊，秃头呢在阳光下闪闪发亮，伊俩真讲是葫芦嘞。啊！一看一个笑干呢，烂巴多嘞，在地上打滚呐、啊！啊，就这个描写是咧讲，你受这清兵卫圣火了干那圣干吼，已经掠光啊都掉了，看到人个秃头啊，下面讲那是火了干，那是火炉都掉了。啊，有一届呢，啊，清兵卫啊，有一届呢，经过伊个这个街上的时阵呢、啊。伊拢嗲嗲啊，这个街上各式各样的店，他都看杂货店啦、啊、糖果店啦、啊，啊，因这所在的人因为喜欢葫芦，所以无论是糖果店啦、啊，啊 ，Seven Eleven 啦，啊，没有 Seven Eleven 那时代了哈，啊，各种杂货店、超商哦，就是各种商店呐、啊，啊，刀剪拢会挂两三粒的葫芦干、葫芦啦吼，啊，伊拢去一个甲伊看过。啊，一个去甲伊看过，啊，若较好，伊都收集转来，啊，就照这避亨来处理了。有一天啊，啊，伊行过一个阿婆的店啊，阿婆在门口咧踱久啦，啊，这个店内面呢，除了要小看小朋友要食诶啊糖果饼干以外呢，啊，伊店内面竟然挂满了葫芦，哦，伊就入去一粒一粒看，一粒一粒看。哎，突然他看到一粒细粒的葫芦，非常非常的介意，规个心脏拢扑扑跳起来，蹦蹦蹦蹦啊跳起来。
伊就问个阿婆讲：“阿婆阿婆，这粒葫芦要卖多少钱？”这阿婆甲伊讲啊：“十钱就好啦。”啊，亲边位听一个，普通的葫芦拢卖两钱、三钱，啊，这粒特别按卖个十钱，有咧骗我心啊咧！但是呢，我足爱这个葫芦啦，伊就甲阿婆讲：“阿婆，我甲你讲好哦，你唔好卖予别人哦，啊，我马上登来提钱啊！”伊就照灯去提钱，背着书包呢，刚下雪呢，阿妈照灯去提钱。哎，咱细汉的时阵，咱的零用钱存在哪里？咱拢嘛固结这个竹头有没有？竹子有没有？啊，竹子让它干了以后，从那边锯一个缺口进来。啊，这零钱拢一粒一粒一粒啊，空阿里呀。啊，拢家伙弟弟头伊用菜叉刀破两边掉，啊，拢藏在个床底下的所在啊。啊！但是呢，床底下呢，弟弟的互人看到，咱嘛该破两边，该去提走去买物件吃掉。等来妈妈就用棍啊来修啊，弟弟来烤嘛，啊，只好哥哥提破两边去啊嘛。啊，这个清兵卫赶快回去呢，把他拳头破两边，然后把钱袋拿回来，剩十几呢，啊，买了这个葫芦，足欢喜等去了。但是买了这个葫芦回去以后呢，灾难就来临了。为什么灾难来临呢？咱休困一下，他知道清兵卫和这个葫芦干那发生了什么奇妙的代志，还是不幸的代志。啊，各位听众朋友，我是吴金发、吴金发阿华啦。历史道定阿华啦，该讲呢，也要甲各位讲一篇小说。日本小说之神志贺之哉，甲伊小说《清兵卫与俘虏》啊。这个清兵卫用十级要记好清楚，十级买了这个小小的葫芦等于了呢，后他就入迷了啊，把他这个地打开啊，把纸拿出来啊，把茶叶装进去洗干净，然后把爸爸掏来，爸爸杀去拢倒入去，啊，慢慢的外靠用酒安尼个切，安尼切，切干的拢忘我啦，读册也无咧读啦，啥物拢无啦，哈，啊，因爸爸呢，因爸爸是做木匠的啦，有一届因爸爸朋友来，看到迄小朋友在边安尼切咧切咧切。哦，阿英都跟因爸爸讲哦，我唔爱看过一个小朋友这样喜欢葫芦的啊。啊，因爸爸和因讲起来，他拍死讲，嘿呀、啊，我这狗囡仔都唔知为啥物咧，啥物拢无爱，干那爱这个葫芦就对了。啊，就讲因爸爸朋友呐，常常来啦，讲，哎、欸，狗囡仔，你真有意思呢，哈哈，啊，你爱葫芦，啊，无爱，你有买着啥物？奇怪的葫芦无，伊讲无啦，都只几只雕的壁呀，安尼。啊，伊个人客呢，会都甲因爸爸讲起来，亲公啊，我甲你讲吼，听讲啊，今年的葫芦品评大会啊，比赛啊，啊，有一个人啊，提供了一只马琴葫芦，足大粒的吼，足稀奇的啦。啊，你有听人讲无？阿英爸爸讲，听讲真大，噶唔是真大粒，噶唔是。伊讲不但是大粒，佫长啊。但是其实啊，因爸爸甲因的人客咧讲话啊，清兵卫在边啊听啦，心内咧想啦，哎呀，你外行诶，这马琴葫芦我偷偷去看过呀，什么都不是啦。哎，所以听人客讲啊，安尼才夸张吼。伊突然讲一句话讲，哎呀，无啥物啦。嘿哦，我看过啊啦，没有什么不足取，毫不足取啦。伊爸爸听到一句话，足大声个问：“狗囡仔，你是乜啥？大人讲话有字无嘴啦，你点点你有听到无？”嘿，甲台湾人差不多啦，伊爸爸就个骂啦。人甲人客咧讲话啊，人客人内行个咧，讲个马琴葫芦只稀奇只大粒，你讲无啥物？大人讲话你个插嘴，你有字无嘴，你搞点个啦。嗯，清兵和爸爸骂一个呢。金嘴拢塌起来啊！像阮细汉，阮爸爸妈妈骂安尼啦。啊，这个清兵卫等伊了呢。啊，等这个爸甲因爸爸骂，被和爸爸骂了呢。
伊家己闭在册房内面，都咧七个葫芦，即七个葫芦。啊，越玩越疯狂啊！啊，有一天连去学校伊也炸去啊！啊，上课呢，老师在顶管上课，伊也伫下骹呢，啊咧切切切切啊！哈，拄啊好咧，迄那堂课呢是日本啊，当初有一个课小学生一定要上个修身呢、啊，修心的对了，都是台湾人的公民与道德啦，这款的课啦。啊，这个老师呢是对外地来的，是一个非常喜欢剑道的剑术家呢。啊，突然发现呢，这清兵卫在玩那个葫芦，就把他叫出来。那上课你无咧上课咧耍这个葫芦啊、哦？啊，这个剑术老师啊，这个上修身课老师啊，是一个武术家。他上讨厌，就是上讨厌来到这个城镇了、啊。上讨厌，那这么大家男子汉大丈夫都在玩那个葫芦，这没有出息啊！男子汉都要像男子汉，胜剑刀，唔那男子汉，你胜个葫芦安尼啦。伊本来就足讨厌这个村庄的人咧胜葫芦啦，看到伊学生咧胜葫芦，都将这个清兵卫的葫芦啦没收了。清兵卫将要流目屎，将要流落来啊！嘿，我存钱存几个月十几亿买来呢。老师讲，你搁讲，你搁讲嘛？我来找恁爸爸妈妈，这无出息，敢那爱耍葫芦，这无出息啦、啊。哦，下课了呢，真正老师啊，甲清兵卫回来呢做家庭访问，清兵卫脸色铁青，夹个刀剑啦，哈、啊，唔敢将老师踹进厨啦。但是老师叫夹，伊都乖乖啊夹。去到厝诶，好家在伊老爸无伫诶啦，无在食贡水啊，是伊妈妈咧煮诶。结果迄老师呢，就用这个武士诶口气啊，甲伊妈妈讲啊：“你这个囡仔吼，上课咧耍葫芦啦，啊，这本来是恁做爸爸、做妈妈人应该管诶代志，啊，为什么恁拢无管，会上课咧耍这个葫芦？这个查甫囝。”诶，耍葫芦是耍啥物啊？一看安尼都无出息嘛！啊，查某囝都爱有武术的气魄，啊来学剑道啦。那为什么耍葫芦呢？每家呢，哈、啊，讲家呢足歹听啦。啊，伊妈妈伫边啊呢，一直流目屎啦。教着这教好老师来安尼访问吼，搁好老师数落到安尼吼，就无出息啊。老师回去了，因爸爸回来。因妈妈就甲因爸爸转告因老师啊，讲的代志，边讲边哭啦。老师讲，阮饲的这囝无路用啦，啊，甲他耍个葫芦干啊啦，上课啊咧耍，啊咧耍个葫芦干啊，啊，这个囝将来都无好就对了。老师安尼讲啦，因妈妈佫夸张，再加了一层啊呢吼。老师无骂，佮遮厉害，伊佫加一串啊。伊个爸爸听一个呢，脸色呢苍白啦。何老师讲个呢？这囝有啥物路用呢？哈！啊，所以呢，啊，这个因爸爸呢，就叫讲，去把你以前所有剩的葫芦摕出来。啊，清兵卫呢，无爱叮当的，伊拢伊个保庇呢，那会当摕出来？叫你摕出来，你听无唔啦？哈！清兵卫呢，就乖乖去啊房间内面呢，将伊收集这呢侪年的葫芦干啊、葫芦，一粒一粒摕出来。因爸爸就当着他的面呢、啊，拿一个铁锤出来哈，一粒一粒给灌个脆果果了。清兵卫的边啊呢，看个脸色苍白，咬着牙齿一直颤抖了。但是无多啊，因爸爸用钢锤啊做木匠的钢锤啊，一粒一粒啪，一粒一粒啪，一粒一粒啪，啊来灌个脆果果。因爸爸佫改警告，你以后卖搞国家算计了，你若算哈。你若买一粒回来，我家都甲你讲一粒啦。这件代志本来应该是爱结束了，但是剧情在后壁进行啊。老师咧将清兵卫诶没收诶迄只小葫芦呢，啊，无所在通等啦，啊，拄着迄孝公啦，就送互迄孝公公，这合理啦，我无所在藏啦。这孝公啊。不把它当一回事，就把它拿过来，就放在自己宿舍的房间里面呐、啊，又脏又乱的小房子里面。啊，这孝公是旧贵呢，
所有的东西，所有的行水喝了呢，连棉被拿去当掉啊，喝了啊，月底还没到，月初还没到，还没了行水，没什么通等的啊。突然看到墙壁上那粒火炉呢，就想说哦，啊，提来这个古董店估计看看啦，加加减减会当买一块两块的看看。结果呢，这个老板啊，这校工啊，就把这个火炉杆啊，提起这个古董店啊，去炖掉了。这古董店的老板呢，将这个火炉杆啊，左看右看，啊，该讲啊，安尼啦，五块给你买啦。哈，校工听一下，哈，五块，伊心内咧想，一般火炉杆啊，火炉啊。都是三角四角尔，三层四层，十层都足贵啊啦！哈，一件出五块，安尼一定是不平凡的俘虏啦！哦，我就该赚到啦！伊讲五块，我是无可能卖互你啦！啊，这个古董店的老板听着你，真正真硬吗？五块都足贵啦呢！伊讲无啦，无五块无咧卖啦！古董店的老板看看，好啦。看在这条火炉杆啊，这样的水的份上，无安尼啦，你卖个出价啦，啊，十块啦，破十块，对一个火炉来讲是天价啦吼，你还记得哦，哈，小清兵卫，我的小水多少都还是讲，伊是用十字去买，啊，金马古董店的老板已经出价出个十块啊，啊。最后呢，这校工还真会讨价还价呢。啊，最后这粒小火炉呢，竟然卖到五十块来卖掉了，用五十块卖给这个古董店了。好欢喜个，这校工欢喜个，这五十块是等于四个月的薪水呢。这粒小火炉杆啊，安尼老师上好的火炉杆啊，啊，竟然会卖到五十块，以四个月的薪水。最忙嘛无收到啊，所以足欢喜的，安尼蹦蹦跳跳呢，未输会中到啊，这个六特彩、六合彩咁款，安尼欢喜东西。但是呢，代志的暗中进行，你拢收拢无收到啦，因为校工回去，他当然不敢给别人讲啦，讲伊这个火炉杆啊，竟然最后卖五十块啦。但是上重要的，最后这个古董店的老板啊，连老板也没有想到啊，竟然有一个葫芦专家有一天来到这古董店啊，看到这个火炉杆啊，这个小火炉杆，小火炉啊，啊，竟然用600块给卖去。哦，最后这个葫芦竟然是用600块成交了，哎。租十几啊，小朋友买十几，到最后是五十块卖给古董店，古董店在五十块、600块买好一个收藏葫芦的专家。伊讲这件代志，老师不知道，清兵卫也不知道，校工也不知道。现在清兵卫呢，已经不玩葫芦了，他现在迷着画画。但是他的爸爸又在他耳朵旁边讲了：男孩子画画就是没有出息。他老师也在骂他。男孩子画画就是没有出息啊！清兵卫又面对另外一个困难了啊！这是这小水下个家危机啊！这小水的讲啥物呢？休困一下，马上去得等来。啊，各位听众朋友，我是吴金发，吴金发。绿色斗阵阿华来开讲，今甲各位介绍一篇小水。日本的小说之神志贺直哉的小说《清兵卫与葫芦》，清兵卫加伊的葫芦，这篇小说我都按讲落来啊，你敢会当体会伊的写啥？这篇小说到底讲啥？啊，你听这故事听了，敢若感觉讲，哦，一个高音啊叫做清兵卫，啊，清兵卫对这个叫爱算葫芦。未输咱细汉的时阵爱耍甘露安尼同款啊！啊，这个葫芦了呢，后来啊太过于入迷到连把秃子都当着葫芦哦。啊，在学校太入迷了，买了一个小葫芦用十钱买了一个小葫芦。
啊，结果呢，在学校算呢，和老师没收，没收了，老师就气的。你做家庭访问，伊家妈妈、爸爸数落了一阵，讲这个家庭教育都是恁爱做的，恁囝那安尼上课咧算俘虏，啊，男孩子算俘虏都没有出席。爸爸妈妈感觉受了侮辱，将这个俘虏给降掉，啊，伊收这所有俘虏拢给降掉了。啊，料好了，这个葫芦啊，很传奇的，流落在校工的手里。老师弹火校工，校工啉酒啉到无钱，摕这个小葫芦摕去等。啊，本来是十级的葫芦，结果呢，等的时阵竟然在古董店里面等过五十块。啊，最后你都无收到的，这个古董店最后是五十块卖给一个葫芦专家，收集变成六百块卖给伊。上重要的是最后一大讲的话。讲这件事情啊，当然清兵卫已不知道了，老师也不知道了，连校工也不知道了，连这个古董商做梦也没有想到会卖五百块了，啊，这个俘虏是谁收藏的也没有人知道了，啊，清兵卫被他的爸爸葫芦干那给供掉一凹啊，他现在不迷这个俘虏了，他现在开始迷画画了，一画就入迷了。啊！但是他爸爸和老师又在他耳朵旁边的啰嗦啊，查甫的画图无出色啊，啊，就是爱画图的查甫就是无出色啊。这个在讲什么？这个小说足简单的故事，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志贺直哉会被称为小说之神。足简单的故事加趣味的故事，他是在讲一个非常沉痛的问题耶。他在讲什么问题？就是一个天才如何被抹杀的过程啊。清兵卫在所有的俘虏里面啊，阿伯在那鬼畜间的俘虏里面突然来了一只特别优秀美丽的俘虏，他一眼就看上了，一看上就心脏砰砰跳，就表示他是一个美学艺术上的天才，别人没有办法发现到的美的东西他马上发现，他在这么多的东西里面就单单知道这个是宝贝，这就是美学的天才，鉴赏的天才。因爸爸干爷朋友是一个粗俗的不得了的人，认为葫芦如大了如好，所以在吹牛说，哦，听到说什么人提这个马琴葫芦如大了如等，怎么奇怪。清兵卫不屑一顾讲说，一点啊价值都无啦。结果伊爸爸骂讲，你狗囡仔你有耳无嘴啦。这个天才，假如生在一个能够欣赏他的环境里面，他绝对将来就是大艺术家。可惜他是生在一个不懂得天才是什么地方的环境。等于迫害这个天才的人，第一个凶手是谁？是他的那个修身课的老师。你为说小孩子玩葫芦就是没有出息，这个偏见，他认为只有剑道才是男子汉应该爱学的东西，所以他第一脚就踩了清兵卫一脚，接着到他家里去把他的爸爸妈妈数落一阵，数落他一阵以后，他爸爸妈妈也认定他的儿子没出息，他妈妈踩第二脚，他爸爸回来把伊葫芦干那鬼人供了了，就踩第三脚。这个小说里面在下上面物件，他从那么多葫芦里面，第一眼就看到黑掉葫芦是凶数耶。到后来是被谁发现？校工提等的时阵被古董店的老板发现，古董店老板表示内行的人嘛，内行的人。竟然发现一个葫芦是一个宝贝的葫芦，所以你想看嘛，伊个字我多一直强调，迄字就是讲迄有意义啦，伊个小说内面有意思啦。用十字去买一粒小葫芦呢，这清兵卫普通买的葫芦只有3钱4钱就买到，他看到好的东西就坚持用10钱去买，就表示他是一个天才的执着。我就是要这个东西，因为这个东西是有价值，它是肯定的。这个肯定呢，让古董店的老板证明了，
他是用50块，这个行家嘛，专家用50块买了这个葫芦。最后呢，是有一个富翁收藏家用600块给他买下来。这个钱的变化，就是志贺直哉公接起金价的波贝，但是呢，只有清兵卫发现它是宝贝，也就是说，只有清兵卫在这个方面是和这个富翁的收藏家的水准是一样高的，一稀级的天才。这篇小说是在描写一个天才被谋杀的过程。最大的悲剧是什么？这篇小说的伟大是在第二层，谋杀他天才的人，每一个人都扮演了一个角色，每一个人都扮演了谋杀天才凶手的角色，但是他们都不知道，他们都不知道他们的行为，他们所讲的话正在杀死一个天才。嚯，这篇小说到这里就不得了了。咱的厝的，啥不是常常安尼吗？咱的厝的，看到咱的囝在耍的物件，是阮无喜欢的物件，咱马上该骂啊！啊，你哪无认真读册？啊，你哪在耍的无意义的代志？啊？啊！你玩具汽车，你啊拆开，搁倒转去，拆开搁吊转去。你无注意到你的囝，玩具汽车，他既然能够在几天之内就学会了，通通给他拆下来，再装回去都不会错误。啊！你来装甲装下去。你无注意到恁囝是这方面的天才啊！你拢骂伊讲，你哪无爱读册，你哪只敢算 A 啦？啊？你知道你在制止他这句话的时候，事实上他是。你是在抹杀他某一项天才吗？你敢知呀？你唔知呀？你扮演了凶手，但是你不知道啊！你都以为你儿子去念书就好啦，天才是只有在念书的吗？天才不念书就会天才呢，你知道吗？所以呢，我有会记得吼，啊，这个吴念真有一个甲我讲一个故事了，看因家己干的网站内面迄工。国外的朋友咧聊天，讲这天文，这些讲有诶无诶，伊就一工解骂讲吼，你莫逐工算诶啦，啊，你无聊啦，有时间读点仔书啦。过不久啊，吴念真在修理一个坏掉的东西，修理不好啊，他儿子拿了一个工程学的书丢给他说，老爸，你莫一工无聊啦，有时间哦读淡薄册啦，啊，我爱嫁个。酸的地了。我有出几本童话故事集，叫做《一只鸟的故事》。帮我画画的是一个小学四年级的同学，国中的同学。他在小学四年级画图的时候，被他老师骂说：“你画什么图？你画的是鬼画符啊！”从此以后，他再也不画图。到国中的时候，还停留在那种小学的程度。我看了他的图，非常的欣赏，叫他帮我画插图。后来出版社老板说他简直就是天才，这个天才在快要溺死的时候被我拉一把救起来。但是呢，你看那些老师，你们啊都扮演谋杀天才的角色，最大的悲剧是你们都不知道你们谋杀了多少天才。所以金发的公志贺直哉清兵卫与葫芦是公一个天才被谋杀的过程。多谢你的收听，明天在感谢时间再见。